一切都已准备好，下面就要开始搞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外。今天接到老板邀请维修一个窗户上口的外墙胶，这次的原因也是封窗的时候打的胶太丑了。放好绳子之后，绑好绳索。准备开始打上木板。挂上工具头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准备开始下板。哇！好高呀，会有点发抖。也太好了吧！两个呀。先看一下上口这个胶，确实不太好看。准备开始割胶。贴上美观纸。收掉美文纸。搞完以后用神油抛光一下。它是中间有一层铝板，它高出来的。老板说上面有个洞，上去看看什么回事。你说的这个，这不是缝，这中间它有一条高出来的铝板，那不是缝。啊？那我还得上去。那不是业主不是说怕刮花的窗户吗？